还记得第2章说的循环因果吗？物质产生意识，意识改变物质。在进化的时间尺度上，这个循环展现出最壮观的形式，这就是所谓的基因文化共同进化。最好的例子就是乳糖耐受性。在自然状态下，成年哺乳动物是不能消化乳糖的，但大约在7500年前，人类开始畜牧，这是一个文化决策，意识的产物。畜牧文化创造了新的选择压力，在仅仅3000年内，从进化的角度看，这简直是一眨眼。乳糖酶持久性基因从稀有变为在北欧人群中占主导。文化改变了基因，意识改变了物质，而这个改变后的物质基础又支撑了更复杂的文化。双螺旋式的上升。2021年，有研究者甚至提出了更激进的论点，基因文化共同进化可能正在驱动一次全新的进化转型。文化层面的群体选择正在逐渐取代个体基因选择，成为人类进化的主导力量。如果意识是进化的产物，那它最早什么时候出现？2019年，金斯伯和 Jablonka 出版了一本非常大胆的书《敏感灵魂的进化》。他们提出了一个标准：无限联想学习。什么意思呢？就是能够把任意的感觉输入和任意的行为输出配对学习的能力。这需要一个灵活的、开放式的表征性，而他们论证，这正是拥有主观体验的功能性签名。他们进一步提出，这种能力驱动了大约 5.4 亿年前的寒武纪大爆发，就是那次生命形式突然爆炸性增长的事件，并且在至少3个完全独立的进化分支中各自独立出现：脊椎动物、节肢动物和头足类动物。也就是说，进化发明了意识至少3次。这本身就说明，意识不是偶然的副产品，它有着强大的适应价值。那意识的适应价值到底是什么呢？普林斯顿大学的 Michael Graziano 给出了可能是最有工程师味道的答案。他的理论叫注意图式理论，核心想法很巧妙，就像你的大脑有一个身体图式，一个关于你的身体在哪里、怎么动的简化模型，你的大脑也构建了一个关于注意过程本身的简化模型。这个模型就是所谓的注意图式。而正是因为有了这个关于自身注意过程的模型，你的大脑才断定自己拥有非物质的主观意识。换句话说，意识感可能就是大脑对自身信息处理过程的一个简化而略有偏差的自我描述。更有意思的是，2017年 Graziano 专门写了一篇论文，论证这个理论可以作为工程化人工意识的基础。这直接把我们推向了下一章。最后一个重要的观点，如果意识是进化的产物，那它不太可能是一个有或无的2元开关。2012年的剑桥意识宣言宣布，非人类动物拥有产生意识的神经机制。2024年4月的纽约动物意识宣言走得更远，声明所有脊椎动物和许多无脊椎动物，包括章鱼、甲壳类甚至昆虫，都存在意识的现实可能性。研究者 Birch 和同事们在2020年提出了意识的5个维度：感知丰富性、评价丰富性、时间整合、统一性和自我意识。这个框架拒绝了简单的排名，一只章鱼可能在感知丰富性上得分很高，但在自我意识上得分很低。好，那么如果意识可以被理解为一种信息处理的功能性组织，一个自然的问题就来了：非生物系统，特别是 AI， 能不能实现同样的功能？ AI 给意识研究提供了一面独特的镜子，一个功能上和我们类似，但结构上完全不同的认知系统。这面镜子照出的第一个惊人发现叫做莫拉维克悖论。1988年 AI 先驱 Hans Moravec 指出了一个反直觉的事实，让计算机在智力测试中达到成人水平相对容易，但赋予它1岁婴儿的感知和运动能力却极其困难。换句话说，国际象棋、数学证明、语言翻译，这些我们觉得很难的事情，对 AI 来说反而比较容易。
而走路、抓东西、识别一张模糊的脸，这些我们觉得很简单的事情，对 AI 来说难得不得了。进化心理学家 Steven Pinker 解释了为什么我们觉得简单的能力，其实依赖于数亿年的进化优化，而这恰恰可能是意识存在的原因，它是数亿年进化打磨出来的产物。在大语言模型时代，这个悖论以新的形式出现。ChatGPT 可以写诗、写代码、做医学诊断，但它感受不到一杯咖啡的温度，也无法在崎岖的地形上行走。这暗示着一种深层洞见，意识可能根本上与具身性和进化历史有关，而非仅仅与信息处理的复杂度有关。2021年那篇著名的随机鹦鹉论文被引用了超过6000次，论证说大语言模型只是在拼接语言序列，并不真正理解任何东西。但事情可能没那么简单。2023年，著名神经科学家 Sajnowski 在 Neural Computation 上提出了一个很有趣的观点：大语言模型的智能可能是一面镜子，它反射的是提问者的智能水平。你问他浅层的问题，他给你浅层的回答；你问他深层的问题，他给你深层的回答。而 Chalmers 本人就是提出难问题的那位，在2023年的分析中承认，当前的大语言模型确实缺少一些意识的重要特征：递归处理、全局工作空间、统一的主体性。但他同时论证，这些障碍在10年内有可能被克服。说到 AI 是否理解，我们绕不开哲学史上最著名的思想实验之一——中文房间。1980年 John Searle 提出了这样一个场景：一个不懂中文的人关在一个房间里，按照一本规则手册处理中文符号。外部观察者看到的是完美的中文对话，但房间里的人他不理解中文。在大语言模型时代，这个论证变得前所未有的紧迫。大语言模型不就是一个超级版的中文房间吗？2025年，哲学家 Bog 提出了一个微妙的分析：大语言模型的输出可以被视为具有真正的意义，但问题在于，这个意义是系统自己产生的，还是从人类设计者那里借来的？2023年到2025年间， AI 意识的讨论从学术边缘走向了主流。一篇由19位重量级学者联合署名的论文，包括深度学习之父 Yoshua Bengio、意识研究者 Jonathan Bengio， 系统评估了 AI 意识的可能性。他们的结论是2句话，我觉得非常精炼。第一，当前没有任何 AI 系统是有意识的。第二，不存在明显的技术障碍阻止未来的 AI 拥有意识。与此同时 Bengio 在2025年 Science 论文中严厉警告拟人化的风险。人类天生倾向于将意识归属给任何表现出类人行为的系统，这可能导致严重的伦理错误。AI 这面镜子的最终启示也许是这样的：它照亮的不是 AI 的意识，而是我们自己对意识理解的极限。我们无法确定 AI 是否理解，根本原因在于我们还无法精确定义什么叫理解。那么，有没有什么新工具能帮我们更精确地思考这些问题？我们终于来到了最后一章。前面5章提出的很多问题，意识如何从物质中产生？宏观的心理状态为什么能影响微观的神经元？整体大于部分之和到底是不是真的？这些问题在2025年正在获得前所未有的数学工具。核心人物是 Tufts 大学的 Eric Ho。有意思的是，他的博士导师就是 IIT 的创始人 Giulio Tononi。2013年，后和同事们在 PNAS 上发表了一篇奠基性论文。他们用一个叫做有效信息的数学量来度量因果关系，然后证明了一个惊人的结果：对于特定的因果架构，有效信息在宏观层面达到峰值。翻译成人话就是，宏观描述可以在因果上超越微观描述。后在2017年写了一篇标题非常精彩的论文：当地图比领土更好。他说，我打开了热水龙头这个宏观描述，比追踪千万亿个水分子的量子态包含了更多的因果信息。我们的日常语言不是对物理现实的粗糙近似，
在某些情况下，它是更好的因果描述。2022年 Varley 和后进一步解释了机制。当你对一个系统做粗粒化，就是把微观细节压缩成宏观描述，冗余信息会转化成协同信息。这在数学上精确地解释了大于部分之和是怎么产生的。但真正让我兴奋的是后2025年的新论文。之前一个合理的质疑是，因果涌现会不会只是你用的那套数学工具的尾影？换一套度量方式，结果还成立吗？科莫拉蒂和后的回答是，他们检验了10多种独立发展的因果度量，这些度量来自完全不同的理论传统。结果发现，因果涌现现在所有度量中都成立。它不是任何特定数学框架的尾影，它是因果结构本身的普遍特征。他们还识别出了潜藏在所有因果度量底层的因果原语：充分性和必要性、确定性和简并性。这个结果的意义类似于你用10种完全不同的方法证明了同一个定理。它极大地增强了因果涌现作为真实现象，而非测量尾影的可信度。与此同时，另一条线索也在汇合。帝国理工学院的 Fernando Rosas 和同事们用一套叫做整合信息分解的数学工具，分析了大脑中的信息结构。2024年，他们在 eLife 杂志上发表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发现。他们在大脑中勾勒出了一个协同性全局工作空间。关键证据是，当意识丧失时，例如麻醉或者深度睡眠，协同信息整合显著下降。为什么这很重要？因为这个发现同时为 IIT 的整合概念和 GWT 的工作空间概念提供了证据支持。换句话说，两个看似对立的意识理论可能描述的是同一枚硬币的两面。作为全球复杂性科学的圣地，圣塔菲研究所在2025年4月的年度研讨会上把涌现设为核心主题，并且明确将它与意识、AI 和智能联系起来。意识专题讨论由 AI 领域的著名学者 Melanie Mitchell 主持。这是一个信号，全球最顶尖的复杂性科学家们正在认真对待意识和涌现的交叉领域。不同的学科线索正在收敛。好，让我们把6章的故事收束起来。多巴胺分子的预测误差信号告诉我们，物质层面有精密的信息处理，但 Barrage 的 wanting 和 liking 区分告诉我们，化学不等于体验。安慰剂效应证明因果是双向的，信念可以改变化学。这个循环因果把我们推向意识的难问题，而 Cogitate 实验告诉我们，我们的理论还不够好。进化视角告诉我们，意识是被自然选择雕琢出来的，不同物种以不同形式拥有它。AI 作为镜子，照亮了我们自身理解的盲区。而涌现理论，特别是2025年因果涌现的普遍性证明，正在为整体大于部分之和提供精确的数学语言。这段旅程有一个反复出现的主题：循环因果。它出现在神经递质和行为的关系中，物质和意识的关系中，基因和文化的关系中， AI 和人类认知的关系中。我们并没有解决意识的难问题，但我们获得了3个关键的认识进展。第一，化学和体验之间有一道不可简单还原的鸿沟，而这个鸿沟中的因果是双向的。第二， AI 帮助我们更精确地理解了意识不是什么。第三，涌现理论正在把整体大于部分之和从隐喻变成定理。也许今天最值得铭记的教训是，我们以为是常识的很多东西，实际上是不准确的陈述。多巴胺不是快乐分子，意识不是2元开关， AI 不是理解或不理解，它处在一个我们目前还没有精确概念工具来定位的灰色地带。面对这些复杂性，区分我们知道什么和我们假设什么，也许是科学探索中最重要的美德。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有启发，欢迎点赞订阅。这个频道会继续探索意识、复杂性和 AI 前沿的话题。我们下期再见。